下面我们就从如何画一条直线开始来看一下 Canvas 是如何来进行具体的绘制的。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屏幕上的这三行代码就可以画一条直线。大家可以想象一个人手里拿着一支笔，那么第一行代码 contact.moveto100100 就是这个人把这支笔的笔尖放在了100100这个点的位置。那么第二行代码 contact.line2700就是这个人的笔从100100一直走到了700700。但是这里注意，这两行代码的意思只是这个人意图画一条从100100到700700的线，那么具体的绘制需要调用一个 contact.stroke 这样一个函数，那么这三行代码合在一起就绘制了一条从100100到700700的直线。那么这里大家应该了解一个概念，就是 Canvas 中的绘图是一种基于状态的绘图，也就是说整个绘图过程应该是先设置绘图的状态，之后调用具体的函数来做一个具体的绘制。那比如说在这个例子里， MoveTo 和 LightTo 这两个函数就是状态设置，表示我要绘制一条从100100到700700的直线，而 Stroke 这个函数则是进行具体的绘制。那么我们现在在编辑器中具体的把这三行代码打出来看一下效果。这里大家要注意，我们之后所学习的所有的 Canvas 绘图相关的函数都是基于我们之前介绍的这个 context 上下文的环境来进行的。这个 context 为我们真正提供了绘制所需要的接口。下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这个程序运行出的效果。我们创建了一个 1024×768 的画布，在这个画布中从100100到700700绘制了一条直线。这里大家还要再注意一下，在画布的系统中，坐标系的设定是以左上角为原点，向右为 X 轴的正方向，向下为 Y 轴的正方向。那么我们之前提过 contact.moveTo 和 LineTo 实际上是在设置绘制的状态。那么绘制的状态还包括什么呢？这里我再举两个例子。一个呢是一个叫做 LineWidth 的属性，那么这个属性呢顾名思义其实就是设置线条的宽度，比如说我给它设成5。还有一个属性呢是 contact.strokeStyle， StrokeStyle 呢描述的是这个线条它的样式，这里头的样式呢主要是指颜色，这个颜色可以使用 CSS 的任意方法来赋值，但是呢要放在一个字符串中，比如说我给它赋成一个这样一个蓝色。那么大家可以看看此时这个程序的运行效果，可以看到是一个五个像素宽而且是蓝色的直线。那么这个就是 Canvas 绘图先设置状态最后进行绘制的意义。那么我们之前绘制的呢只是一条线段，那如果这一条线段有很多的笔画怎么办呢？其实非常简单，只要我们在相应的接上一个 line to 就可以。比如说我这么写，那么大家可以看看现在这个程序的运行效果呢，就是这个样子。那么大家自然可以想象，我只要最后的这个 line to 和最初的 move to 的坐标点一样，这样呢首尾衔接就形成了一个多边形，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这样只要计算出多边形的每一个顶点的位置，并且顺序的用 LineTo 给它连接起来，就可以在 Canvas 上绘制任何的多边形，矩形、梯形或者画一个小星星都不在话下。那么我们之前绘制的呢都是线条，这是因为呢我们一直在使用 Stroke 这个方法来做绘制。那么 Stroke 就是笔画的意思，在 Canvas 里呢用于绘制线条。那么我们如何给我们已经形成的这一个多边形进行着色呢？那么对于这个需求呢，我们就要介绍一个新的状态以及一个新的绘制方法。那么这个状态呢就是 contact.fillStyle。 那么 fillStyle 就是指我们一会儿将要给一个多边形进行着色，那么这个着色所使用的颜色是什么。在这里头呢我用使用了一个新的赋值颜色的方式，就是调用 RGB。 那么同样这样的写法呢是要放在一个字符串中的，之后再调用 contact 的一个 fill 的方法，这样就把我们之前设置的这样一个多边形给绘制成了一个实心的，以这个 fill style 的颜色为填充色的这样一个多边形。大家可以看一下实际的效果，就是这个样子的。当然了，在这个代码里我们可以在这个状态下再增加这样的一部分代码，
换句话说，我们对当前的多边形进行了着色以后，又设置了 context 的 line with 和 stroke style 的方法，并且又调用了一下 stroke。 那么这样大家可以想象，我们就形成了一个多边形，这个多边形既有填充色又有外边框。这里大家注意，这个外边框的颜色我又使用了一个新的方法来定义，那么都是 CSS 中可以认的方法，就是调取一个颜色的名称。大家可以看看实际的效果就是这个样子。那么至此我们都是在画一个东西，不管是一条线段或者一条折线或者是一个多边形。那么如果我们要画两个线段怎么办呢？那么我们先把这个 field 实验呢相关的代码给删除掉。大家可能会想，我们要画第二条线段或者第二个多边形呢，只需要重新调用一下这个 moveTo 就好了。那么在这里呢，我们简单做一个实验，我又添加了一段代码。这段代码呢，重新调用了 moveTo 到200-100的位置， lineTo 到700-600的位置。同时我设置了一个新的 stroke style， 是黑色的 black， 并且调用了 stroke 方法。大家可能会想，这样一个程序它运行之后的结果呢，应该首先根据这段代码绘制出一个红色的三角形，之后再根据这段代码绘制出一个黑色的线条。那么我们可以验证一下结果是不是这样呢？大家可以看到这段代码执行出来结果是这样的，和大家想象的不一样，这里面所有线条都是黑色的，这到底是为什么呢？事实上这还是由于 canvas 的绘制是基于状态的。那么大家可以想象，在调用这个 stroke 之前，我们的所有的状态呢在这里设定，包括一个三角形，包括 line width 是5，包括 stroke style 是 red。 但是当我们调用这个 stroke 的时候，事实上这些状态依然在起作用。那么换句话说，在调用这个 stroke 的时候，事实上既绘制了这个三角形，又绘制了这样一条线段，只不过在此时我们后续把 stroke style 改成了 black， 所以用黑色重新绘制了一下，把之前的红色三角形呢给盖住了。那么大家也应该注意到，刚才绘制出来的这条线段呢，它的 line width 呢依然是5，这也是因为此时这个状态依然在起作用。 canvas 是基于状态进行绘制的，这个概念呢听起来简单，但是我们在实际编程的时候呢经常会陷入这样的陷阱，希望大家要注意。那么我们究竟怎样才能将我们定义的这样的两段路径给分开呢？在这里头就需要介绍 context 的另外的一个新的方法，就是 begin path。 begin path 声明从此时起我们开始了一段新的路径，相应的我们在路径定义结束呢还可以使用一个 close path，这样一来这个状态将只会在之后的这个 stroke 起作用。那么相应的我们也可以在这段路径的开始呢加入一个 begin path， 在结尾的时候呢加入一个 close path。 那么此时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程序的运行结果是什么样子的。大家可以看到，现在红色的三角形和黑色的这个线段就被分开了。那么现在让我们简单复习一下我们已经学过的这些绘制的接口。首先我们可以用 context 的 moveTo 和 lineTo 两个方法来定义一个路径。那么对于多个路径，如果我们想让它们分开处理呢，我们需要在路径定义的首尾使用 begin path 和 close path 把它们分隔开。其次我们学习了可以使用 line width stroke style 来定义线条的宽度以及颜色，用 fill style来定义我们将要填充的颜色。最后在具体的绘制上，我们可以调用 stroke 方法来绘制线条，使用 fill 方法来绘制一个填充的颜色块。那么介绍到这里，大家可能会认为我们之前介绍的这些绘制接口啊都太简单了，只能画直线条画多边形。但事实上恰恰有很多非常有意思的应用就是由这些直线条多边形来组成的。在这里我只是举一个简单的例子，那大家已经看到了，就是七巧板。事实上大家使用我们现在已经学习的技术，已经可以在画面上绘制出这样一个七巧板了。我们来看一下具体代码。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在这段代码里，首先我在 HTML 的部分使用了 canvas。那么之后在 JavaScript 的部分，我首先定义了一个变量 tangram， 这个变量呢是一个数组，
这个数组里头呢有七部分，就是七巧板的七块，每一部分是一个类的对象，那么每一部分的内容呢具体包括一个 P， 它也是一个数组，这个数组里是每一块的顶点坐标。那么之后呢还有一个 color 的属性，这个 color 的属性呢表示这一块所使用的颜色。那么把这一些定义好之后，同样我在 window.unload 这个函数里，首先使用 document.getElement 把 id 拿到 canvas， 给这个 canvas 的宽和高定义成800，之后取得这个 canvas 的 context， 之后我使用一层循环把我定义的七巧板这个变量数组进行了一次便利，那么每一次便利呢都调用了一个我后面要定义的 draw 函数，这个 draw 函数将传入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呢是七巧板中的一块，第二个参数呢就是我们获得的这个绘图的上下文环境 context， 这个 context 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要想绘制就离不开它。那么现在我们可以看看这个 draw 函数，这个 draw 函数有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呢是 piece， 第二个参数这个绘图的上下文我简写成 cxt。 那么在绘制每一个 piece 中呢，我首先 cxt.beginPath， 之后用 move to 方法挪到这个小块它们顶点坐标的第一个坐标的位置，然后使用一个循环顺次的使用这个 cxt.line to 来去绘制路径，绘制到它们后续的几个坐标，最后 close path 表示这个路径绘制完毕。之后我用 cxt.fillStyle 定义颜色，调用 piece.color， 我们在之前的这个类定义里定义好了这个颜色，最后调用 fill 方法把这一小块七巧板给绘制出来。大家可以看是不是非常简单，使用的全是我们之前学习的知识，但是大家已经能制作出非常绚丽的效果了。那么我们之前学过，如果我们要想让这个七巧板七个小块每个小块的外边框都有一个绘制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加入这样一个代码，设置一个 stroke style 是 black， line width 是3，然后呢再做一次 stroke 操作。那么现在呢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七巧板就变成了这个样子，是不是非常的酷？事实上通过这个例子，如果大家的 JS 水平比较高的话，已经可以尝试去制作一个七巧板的这样一个小游戏小应用了。大家可以尝试让鼠标放在每一个小块上，可以挪动每一个小块，进而呢拼出不同的图案来。我们现在所讲的例子只是把这样一个 APP 的绘制部分给解决掉了。当然了，要制作这样一个应用还有不少的细节需要处理，比如说鼠标点选某一小块之后移动，那么是否点选在某一个小块里头，比较专业的做法呢是使用碰撞检测的技术，我们以后有机会呢也会向大家再做介绍的。回到我们这个课程将要做的这个 demo 中来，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头所有的元素呢是使用一个球形来显示的。那么大家学了刚才这一小节以后呢，再结合后续的内容，也可以尝试把这每一个元素啊换成矩形，事实上这也确实是一种艺术风格。不过在这里呢，由于我这些小球会滚落会弹起，所以呢使用球形相对的比较自然。那么我们下一小节就来研究一下球形是怎样绘制的。